小宝，你看烟火哎！哇，爸爸，我也想放烟火。来，快来买漂亮的烟火哦！老板，贵妃的烟火买2只。来，这只赞哦。哎，这单筒烟火没有爆竹烟火认可标示，超危险的。你们看，应该选购有认可标示的爆竹烟火，安全才有保障哦。网站还有更多知识哦。